嗨，大家好。今天呢，我给大家带来的故事叫《好脏的哈利》，讲的是一只不爱洗澡的小狗的故事。我们一起来听吧。哈利是只有黑点的白狗，它什么都喜欢，就是不喜欢一件事，那就是洗澡。有一天，他听到浴缸放水的声音，马上叼起了刷子，就跑下楼。他把刷子埋在后院里，接着就跑了出去。他到修路的地方去玩，把身上弄脏了。他到铁路那里去玩，把身上弄得更加脏了。他又去跟许多狗玩捉迷藏，于是身上更加脏了。他像坐滑滑梯那样从运煤车的传送带上滑下来，弄得身上脏得不能再脏了。这下他从一只有黑点的白狗变成了一只有白点的黑狗。虽然还有很多东西好玩，可哈利开始担心家里人是不是以为他当真离家跑掉了。而且他累了，肚子也饿了，于是他打算往家里跑。哈利到了家，钻过栅栏朝家门看，主人正好在朝外看。他看了一眼哈利，然后说：哎，后院有一只没见过的狗。对了，你们谁看见哈利了？哈利听到这话，便想尽办法要让大家知道他就是哈利。他开始表演起他最拿手的那些绝活。他向后翻跟头，又向房间摇头。他在地上打滚，他还装死。他又跳舞又唱歌，他一遍一遍地表演这些绝活。可主人还是摇头说：不，这不可能是哈利。不洗澡的哈利太脏了，脏的主人都认不出他来了，他该怎么办呢？答案就在明天的下集故事中，记得来听哦。